1945年11月，中国上海大批日军在码头等待遣返。1945年11月，中国上海日本人被脱下外套和衣裤接受中国军人的检查。1945年11月，中国上海中华民国负责遣返的女性工作人员认真细致地检查日本军舰。1945年11月，中国上海日本侨民登上遣返船。1945年11月，中国上海等待遣返的日本侨民儿童茫然坐在一堆衣物上，现在他已是古稀老人。1945年11月，中国上海负责遣返工作的中华民国女性工作人员。1945年11月，中国上海等待中国政府人员检查的日本侨民一脸焦虑。1945年11月，中国上海中国政府工作人员检查日本侨民携带的物品。1945年11月，中国上海日本侨民等待被中国政府例行检查。1945年11月，中国上海中国政府工作人员检查日本侨民携带的物品。